欢迎收看阿国世界阿国 view。大会主席郑议员，我们吴秘书长，还有司处的处长、协副同仁，还有各位记者小姐、先生，还有各位议会同仁，大家好。就此次的业务报告哈，首先我要先称赞一下我们的社会处哈，哇，表现得非常好哈。那都有看到处长下乡的身影，那大家都盖眼睛了哈，那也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非常的感谢您哈。还有民政处也表现的真的是也都非常不错哈，尤其我们黄科长哈也是好多地方场的也都看到你哈，那真的都是有到各乡镇去好好的去处理一些事情啊。那再来哈，我们劳工处也都不错，不过现在本席在这里哈要很谨慎的问一下林德惠处长哈，来，处长，您个人对于一例一休的这一方面的看法啦哈，我有好多问题想问你。我们劳工处有实际的去跟各商家、各厂家去研究了解各种类别的劳工他的工作情形吗？来，主席请，处长。处长请答复。好，谢谢主席。那谢谢刘议员您的关心哈。我刚刚在业务报告的时候特别有提到，确实在一例一休从去年年底的修法之后，劳工处的同仁确实非常的忙碌。那么同时大概将近30场，大大小小，包括都有分类。昨天晚上在参与的是东港福仁3510区的分类的这样的就是不同类别。那目前手上这边还有医检单位、药师工会的申请，还有包括加油站同业工会、烹饪同业工会。因为在一例休的法源这么大的变革，对原先如果是在工业区，因为原来从2周84小时，在105年1月1号改为单周40小时之后，可能在我们工业区。包括像我们加工出口区的雄基照明的徐董，他就讲，他们没有影响，原来是他们原因是因为他们本来就实施周休日，但是在原来84小时的是休大礼拜，在公司可能他现在因为要适应周休日，为了要适应一例一休的新规定，那包括也不能把礼拜6的休息日的出勤列为加班的时数，对他们来讲会影响重大。那另外，议员您刚刚特别提到各种不同的类别，事实上，在劳基法当中30条之一当中，它有2周、4周跟8周的弹性工时，但是它有部分的适用行业，那么包括我们的餐饮业，我刚刚所提到烹饪同业工会，为什么他会主动的，我们来告诉他，我们来辅导他，来为他客制化办理相关的宣导。那么农林渔牧跟刚刚所提到的加油站，同样大家都是列在30条之一里头可弹性申请工时的行业。我想这个部分大概是我们希望能够客制化，针对不同的产业，然后形态来针对他们的需求来做必要的协助跟辅导。来，处长，这个是迷失啊，没有讲的。这你讲的宣导是由上而下的宣导。我主要的问题是由下而上的反应嘛，对不？这遐发明一例休的人，对这个有开过店嘛，对这个有实际参与到大家劳工辛苦的情形啊。他们只认为说，要什么补贴，要什么给钱你们就要好好的做你的资方就该怎么配合我们中央政府来。问题来为什么南投他根本就南投县他根本理都不理对不对？来，我跟签到你这法院一起，我们屏东县政府可以这样吗？理都不理没？就我们自己用我们自己的方式吗？可以这样吗？请回答。谢谢议员的关心哈。我想在这个法令是一体适用。南投县政府虽然县长有这样的一个表达，在4月7号，我们都一起在劳动部跟新任的部长召开全国劳政的首长汇报。那么南投的社会处长他也与会，但事实上在整个法令的
颁令都是属于全国一致性，所以我们只能针对不同的产业。那么刚刚议员所提到的所谓由下而上，我刚刚特别提到加油站的同业工会、烹饪同业工会，这种就是我们主动的去跟他们做说明，那透过他们客制化的需求，了解他们最大的在法令容许内可做的事项，这是我们一直积极在做的事情。所以我想，因为法令的制定都是全国一致性哈，我们应该去找到适当的管道，包括他现在也透过不同的全国性的同业工会，把瓦斯并装业、把车辆运输业，甚至于在中华民国谷物同业工会，也透过跟劳动部的劳资争议审议委员会，希望能够把这些行业都列入30条之一的弹性工时的范畴。目前比较没有弹性的是在制造业，那所以说它还是有针对这个部分。那么新任的部长也有针对这个事项，他也有认真的做滚动性的在检讨。我想这个是一个我们处理的一个重点跟方向。好，处长，咱拢辛苦过来了吼，咱若实在解决啊，我感觉这法令吼，让我觉得很纳闷的一点是，当然拢爱照顾啦。哦，政府要照顾弱势、照顾劳工、照顾资方是全面性的，但是你有科鲁维了一个精神，咱政府进行的磨灭，愿意主动加班，愿意有上进心，愿意有好表现的好员工，尤其是少年啦，这样子下去的话，年轻人都靠政府养就好了啊，因为我们中央政府教育他啊。你的安内啊，不要紧啦，反正就会自动加钟点啦，反正就会1.3倍、1.6倍了，啊，反正就是1个月要休息2天啦。我们年轻的时候有这样吗？并没有。你认同我的看法吗？因为讲海那如果是有咱各位在场的民意代表，都是最辛苦，因为你拢无眠无紧。但是自营作业者其实跟他拼，大家拢请去做饱的休息。有时候我们如果今天是在当老板跟当员工的时候，可能会有不太一样的一个心态。那当然最重要的就是说你对工作的热忱，我想这个也是很重要的一个基本的态度。好，处长，谢谢。我表达我的立场而已了哈，大家回去看下哈，我咨询到此结束，谢谢。谢谢。